大家新年快乐，恭喜发财！今天我们就来带大家看看一下上个星期发生的所有的车坛重点新闻。第一则新闻 ，Toyota Corolla Cross 销量暴跌，据悉这个混合动力车款的订单接近一半。一般上来说，马来西亚的消费者对这个混合动力车款的接受度并不是那么大。不过最近刚刚推出的这个 Toyota Corolla Cross 呢，它就改变了这一个情况。根据我们向数个销售员跟展示厅了解，目前这款车的订单非常的火爆。他们预计这款车每个月可以销售1000辆到1500辆左右。如果以这个价位的车款来说，这个订单呢其实是非常的惊人的。除此之外呢，根据我们的了解，这个混合动力的订单其实已经占据了总订单的接近一半。这个成绩是非常惊人的，因为一般上马来西亚的消费者看到混合动力的话，就会抱持着一种怀疑的心态。可是这一次呢 ，Corolla Cross Hybrid 的车款销售情况呢，却出乎意料。这可能是因为原厂对于这个混合动力车款的电池组啊、inverter 啊，还有这个 ECU 等等给予的8年不限里数 warranty 有关。给予消费者保障之后，消费者自然就会更有信心去买这辆车。我们现在来重复一下这一个混合动力车款的数据，它的综合最大马力表现是122 PS。至于官方公布的油耗呢，1公升的燃油可以行驶23.3公里，这个油耗表现其实是非常出色的。而且因为混合动力的关系，这款车在市区驾驶的话非常的平顺，所以是一辆蛮适合大家使用的家庭车。你们是不是已经订购这款车了呢？欢迎在影片的下方留言，让我们知道。第二则新闻 ，Mazda 的 CS50 正式在北美的工厂下线。大家注意，下线这个用词并没有用错哦。这款车型其实是基于 CS30 的平台打造，虽然外观看起来跟 CS5 很接近，但是实际上是两款不同的车。而且为了美国消费者这一个户外运动的需求呢，这款车采用了非常粗犷的外观设计，而且还有一个重点是全车系标配 All-Wheel Drive 系统，所以它具备了一定程度的轻度越野能力。目前我们所知道的是，这个 CS50 拥有两种引擎配置，一个是 2.5 公升的自然进气引擎，另外一个则是 2.5 公升的涡轮增压引擎。其中涡轮增压引擎版本最大马力达到了 250 HP， 相信动力表现会非常不错。不过目前为止，这个 CS50 只在美国生产，所以它应该是专属美国的车型。至于马来西亚跟其他的市场怎么样呢？其实原厂还有另外一款车是 on the way， 这款车就是 CS60。预计 CS60 将会在未来取代这个 CS5 的地位，而根据我们的了解，目前马来西亚贩售的 CS5 并不会推行这个小改款的策略，而是直接等到2023年进行大改款。所以我们的大改款 CS5 会不会就是这个 CS60 呢？让我们继续看下去。第三则新闻 ，Honda HR-V RX 在印尼市场现身，而且会搭载 1.5 公升的涡轮增压引擎。目前 Honda HR-V 已经在新加坡还有泰国市场上市。但是无一例外，这两个市场采用的引擎都是 1.5 公升的混合动力引擎。至于马来西亚市场会怎样呢？我们相信，因为 Honda Malaysia 在马来西亚市场投资了非常多的这个混合动力部件的生产，所以未来 HR-V 同样的也会有这个混合动力的选项。但是我们同样的也有可能获得这个 1.5 公升的涡轮增压引擎，因为最近啊，印尼的媒体就在印尼发现了这个 Honda HR-V RX 正在拍摄广告的身影。而且根据消息呢，这款车会采用 1.5 公升的涡轮增压引擎，最大马力表现是 182 PS， 峰值扭力240 Nm， 就跟刚刚发布的 CRV-FE 一样。大家可以想想看，如果说我国市场的 Honda HR-V 呢有两个引擎选项，一个是 1.5 公升的混合动力引擎跟 1.5 公升的涡轮增压引擎，那么这款车的竞争力是不是更强呢？当然以上的消息我们还是要等待原厂的确认，预计这款车会在今年的下半年发布。就让我们看看是不是真的会有这个涡轮增压引擎吧，有的话四缸涡轮引擎应该会吸引很多人选择它。第四则新闻， Prodo 宣布和 Daihatsu 还有 Toyota 会在马来西亚设立区域研发中心。一直以来我们对 Prodo 的印象就是贴牌生产，他们并没有研发，只是贴牌这个 Daihatsu 的车款。但是自从2016年的 Beza 之后，他们就开始步入了自己的研发道路，而在之后他们也联合两个伙伴，也就是 Daihatsu 还有 Toyota 一起合作开发车款。Prodo Ardiva 就是一个最好的例子，虽然说这款车是在日本首发，但是 Prodo 的工程师也深入的参与了这个研发的工作，而且在未来的新车他们都会延续这个合作方式。据悉全新一代的 Prodo Elza 呢，就是 Prodo 跟 Daihatsu 还有 Toyota 合作的成品。 Prodo 主要负责是在设计方面，所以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新的 Elza 好像确实真的有 Prodo 的风格。这款车预计会在今年发布。
而且在今年原厂也确认了会有三款新车，分别是一款全新的车款，还有两款小改款车型。我们就期待一下 Prodo 还会给我们什么惊喜吧。我个人还是很期待这个全新一代的 Elza 的。最后一则新闻， Suzuki Swift 的普通版本预计将在今年上半年登陆我国，或许搭载这个 1.0 公升的涡轮增压引擎。在去年 Suzuki 正式回归我国之后，他们只引进了两款车型，一款是 Swift Sport， 一款是 Jimny。 理论上来说，这两款车型实际上都是不大走量的车型，所以原厂预计会在今年的上半年引进这个 Swift 普通版本。作为一款 B segment 的先辈车，这款车型虽然说它的动力表现没有很出色，但是最大的卖点还是它的那个 1.0 公升的缸内直喷涡轮增压引擎，最大马力表现为 110PS， 峰值扭力表现170Nm， 匹配这辆车不到1000公斤的车重，所以它的加速表现应该会很不错。而且重点是它匹配的是爱信的六速自排变速箱，而不是 CVT。所以我相信很多的人应该会冲着这一点就去选择这一款车。除此之外，根据未确认的消息， Suzuki 有意识在马来西亚重启 CKD 的计划，而这个 Swift 的普通版本很有可能就是第一款回归本地 CKD 的车型。如果是 CKD 加上它是普通版的车型，售价应该会低于10万令吉。如果是这个价位的话，会不会吸引你去买这款车呢？不过目前为止，我们还没有更多关于这款新车的详细消息，所以我们还是要等待着一个 NASA 公布。好啦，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期每周360的内容。如果大家还没有回家的话，在这里给大家一点贴士，就是注意你的轮胎风压，注意你的 brake pad， 还有注意你的那些机油，还有这个冷却液足不足够。开长途的话，这些东西都是非常重要需要注意的。好啦，我们下一次的节目再见啦，拜拜。